讲千金买厝，万金买厝边，婚姻关斗六道民众投诉讲，厝边饲的彼得狗离北向强拢入去因兜埕的，家己饲的乌狗活活加死，因为彼得狗歹蹭蹭嘛无违法。社区已经有几多只狗仔拢互这只彼得狗加死，民众讲一定会告狗的主人要求赔偿。某的彼得狗甲另外一只乌狗的颔棍仔夹连棒，彼得狗的主人当时是看到就冲过去要甲诱开，毋过彼得狗的喙也是拢放开，当时是也加死硬要甲彼得狗的喙掰开，用要40秒才总算甲彼得狗诱开，毋过迄只乌狗已经倒伫涂骹拢无咧震动啊。主人去甲破门，讲彼得狗走去因兜，当众人的面，甲因兜的狗仔活活加死。面对这只遮尔歹的狗仔，就算想要主动、想要救，大家嘛拢无法咧。诚信事主他是否一些后续的处理，我们都还没有考虑进去。我们只想要赶快把狗狗给处理好。这只彼得狗甲别只狗仔嘛，毋是头一回啊。去年12月19嘛有发生过一届，厝边的乌狗走去伊的地盘，结果互咬。伊的主人想要甲狗仔诱开，野刀啊甲喷火整出来，结果彼得狗受伤，但是是提出毁损的告诉，厝边已经闹甲真无欢喜啊。他们都长时间要关给，唔过嘛爱去揣活动钱，然后他们也有报警，我说没关系啊，看你们要怎么处理的话，我愿意负责。代志才过无偌久，今年初佫发生彼得狗咬死狗仔的事件，根据动保法的规定，会甲人家保买动物要去公共的所在，也是民众大家拢会当出入的所在，边仔应该要有大人，嘛要做好防护的措施，动物防疫所会过去了解。若是证实有违规，会当罚3万到15万。记者综合报道。